好，同学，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看的是《龙腾》第一册第十课，标题呢叫做 Rudolph the Red-Nosed Reindeer。好，那我们知道了 Rudolph 呢，这只麋鹿呢，算是世界上相当有名的一只麋鹿。怎么说呢？啊，在我们来解释课文之前呢，我们先来看看 Rudolph 的样子。好，这个大概是的很多很多不同的版本了哈。那个 Rudolph 呢，就是一只麋鹿啊，它有一个会发亮的、会发光的一个红色的鼻子。好，所以呢，这个 Rudolph 呢，在圣诞老公公的故事里头呢，其实这个起源，我们会在这个这课课文里面呢，会提到呢 Rudolph 的起源。好，所以呢，在这之前呢，来，我们先来看看我们这课的标题。来，我们先来看看这课的标题 Rudolph 啊，这边一个逗点 ，The Red-Nosed。Reindeer， 好，各位同学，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这边呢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字，叫做 red-nosed， 尤其是后面这个地方，有没有看到？好，这个地方呢加了 ed red-nosed。好，那 red-nosed 这个字的组合，如果同学你有注意点来看的话 ，red 我们知道是红色的，它是一个形容词。那 nose 呢，它本身是一个名词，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它在名词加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东西，一个什么东西呢？就是 ed 加 ed。 但是我们知道呢，英文里面呢有哪些字，有哪些词性是可以加 ed 的呢？不知道各位同学有没有印象，第一个动词的过去式加 ed， 或者是所谓的过去分词。那各位你可以想象得到，这边的 n 加 ed 我们应该是要把它当成过去式还是过去式分词呢？这边应该可以很清楚了，它是当作过去分词来看。为什么呢？因为如果它当作一个过去式动词的话，它本身就是一个动词。那如果我们把这边放在题目，把标题这边放一个动词，鼻子这个字不可能是动词。好，所以呢，我们就知道了这个字呢 ，ed 加了 ed 之后呢，它形成了一个所谓的过去分词。那各位记得吗？分词要把它当成一个形容词来看。所以呢，这个形容词后面中间加了一个 dash， 再把这个名词后面加 ed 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形成了所谓的复合的形容词。好，我们看一下复合形容词。好，那这种复合形容词呢，我们来举几个例子。好，例如说我们常常讲到的说 one armed。 好，什么叫做 one armed？ one armed 呢，指的是独臂的啊，就是一个人他只有一只 one 这个字呢， one boy one girl one book， 这个 one 可以当做一个的，可以当做形容词。 arm 我们知道是手臂，再加上 ed 之后就变成所谓的独臂的，只有一只手背的。所以呢，像类似这样子的组合，我们就形成一个所谓的复合的形容词。那看到形容词马上就知道它是用来修饰名词的。所以我们看标题 The Red-Nosed Reindeer， 各位们看到这个 reindeer 就是一个名词，所以我们可以很大胆的就可以呢得出一个结论，这个 red-nosed 它就是当形容词来使用。那当形容词呢，各位你就知道了，修饰名词。那这边的 nosed 呢，它是一个名词加 ed， 把它当成一个过去分词的形容词来看。好，所以呢，这个 red-nosed 我们就从字面上来看，就是红鼻子的，有着一颗红鼻子的什么呢？ reindeer。 那 reindeer 指的就是驯鹿。我们接下来呢，就来看我们这课的第一段。In the traditional story, Santa Claus had only 8 reindeer. 好，我们看这一句。好，他说呢 ，In the traditional story, Santa Claus had only 8 reindeer. 他说呢，在传统的 traditional， 啊，这 traditional 指的是传统，也就是说呢，以前呢就有圣诞老公公的故事，在传统的故事当中呢 ，Santa Claus 啊，就是圣诞老公公 ，had only 8 reindeer. 他只有 only。好，只有呢八匹的麋鹿。那各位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句子里面有个地方蛮特殊的，什么地方呢？就是这个地方 8 reindeer。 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它的特殊在什么地方？ 8 应该是复数啊， reindeer 不是应该要加 s 吗？好，这时候呢你就要特别提醒同学了哈， deer 这个字呢在英文里面呢它是属于不可数的名词。好，它是鹿的意思哈，包括一些驯鹿啦、麋鹿啦，都叫做属于鹿的这一类。那鹿这个字呢，通常它是不加 s 的，所以我们可以说一头鹿叫做 a deer， two deer， 或者 eight deer， 好，那这 deer 呢就不加 s。好，所以呢，这个 deer 呢，在这个地方呢是比较特殊的啊，希望同学呢稍微注意一下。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第二句。
They lived with Santa at the North Pole and pulled Santa's sleigh every Christmas Eve. 好，我们看这一句，他说呢 ，they lived with 啊，跟什么人住在一起？各位，你们发现后面介系词接的介系词不一样，它的意思就不一样了哈。我们说呢 ，live with 是和什么什么人住在一起 ，live in 通常后面呢接的就是一个地方。好，表示呢住在什么样的地方。好，所以你们发现介系词呢，它后面呢接不同的介系词，它的意思呢要表达的意思就不一样。所以 live with 的意思通常后面接人，跟什么人住在一起 ？OK， 跟什么人住在一起 ？Live with。所以呢，他们指的就是那八头的麋鹿，跟 Santa 跟圣诞老公公呢住在一起，住在什么地方呢？哎，介系词用 at the North Pole。那既然有 North， 来，我们顺便把几个方位呢，顺便把它搞清楚。好，一个是 North， 啊 ，North 是北方，北方的相对的就是 South， 南方。接下来呢，有一个什么呢 ？East。那另外一个就是 West 西方 ，East 呢是东方，这几个是蛮长就是四个最基本的方位。同学呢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呢，顺便把它记一下。所以呢，他说呢，那个他们跟圣诞老公公呢住在什么地方呢 ？At the North Pole。各位有没有发现，两个他都用了所谓的大写 N 跟 P， 这个 Pole 指的是极的意思。所以你们发现它两个都是大写啊，表示这是专有名词，就是北极，住在北极 ，and pulled Santa's sleigh every Christmas Eve。pull 就是拉的意思。讲到拉，我们常常会在进入一个建筑物的时候呢，我们常常看到两个字，一个是 pull， 另外一个是 push， 这两个都是动词，对不对 ？push 呢叫做推 ，pull 呢相对于 push 的这个 pull 呢就是什么？就是拉的意思。OK， 就是拉。好，所以呢，他们呢会拉着圣诞老公公的 sleigh 雪橇，在什么时候呢 ？Every Christmas Eve， 好，每一个圣诞夜，好，他们会去拉圣诞老公公的雪橇。那这边的 Every Christmas Eve 就是一个时间副词片语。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最后一句 ，On his sleigh， 在他的雪橇上头 ，Santa would deliver Christmas toys to all the good boys and girls who believed in him。好，他说呢，在他的雪橇上头，他介系词用 on，Santa would deliver Christmas toys to all the good boys and girls。好，我们看这个地方 ，deliver A to B， 把 A 这个东西呢，把它运送给什么人？好，所以我们这边呢，可以来这边做一个归纳 ：deliver 某物，后面接个 to， 再接上一个某人，就是把什么东西呢？那个运送给什么什么人？所以呢，圣诞老公公呢，他会呢把所谓的圣诞的礼物 ，Christmas 玩具一些礼物呢，送给谁呢 ？To all the boys and girls， 给那些所有全部所有的。好的好男生跟好女生乖宝宝乖男孩跟乖女孩哪些乖男孩乖女孩呢 ?who, 就是那些人 ,who believed in him, 好来各位这边有一个片语这片语呢我们顺便记一下叫做 believe in,believe in 的意思呢它的意思呢我们中文可以翻成所谓的相信或者是比较正式的它的意思叫信仰。好，那通常 believe in 呢，后面都是接的是跟宗教信仰有关的，表示的相信什么样的宗教。那当然 ，Santa Claus 呢，你严格讲起来，它并不是一个宗教，因为圣诞老公公呢，它的来源已经很长久了，所以你可以把它当成呢是一种宗教来对待。所以呢 ，believe in him， 然后就 believe in Santa Claus。那我们知道呢 ，believe in 呢，还有最常用到的，例如说基督教徒他们会说 believe in Jesus。好，这个时候我们知道 Jesus 呢，他是呢那个西方基督教徒的唯一的真神，所以呢，他介系词呢也是用 in。好，这就是我们的第一段。